Hello，大家好，又来到大澳洲小伟的频道啦。今天是2024年的2月24号钓游，终于连冲，上一趟也是来这，这一趟也是来这，因为冬天是我最喜欢的天气，钓鱼舒服，没人没水，难度高，而且冰凉有劲。那今天突然想到，每次分享这种断断续续不是很完整的钓游，我倒不如来分享一些我最近发生的一些有趣的事情，跟钓鱼有关。好，首先我们先讲一下这一次钓鱼的结果啦。这一次还不错，钓到一只5指宽吧，4、5指宽的苦花，虽然很宽，但它没有特别巨大。不过在我心中它还是非常大，因为它宽，够宽。好，这是大概36公分。大家有没有发现它的尾鳍？来，事物一看。这个尾鳍，我上一篇的缺口是在下方哦，可以回去考古一下。这一篇的缺口却是在上方，所以是不同一条鱼。这里的缺口鱼还蛮多，尤其是尾鳍缺口，那属于它的天生缺陷，它不是受打斗或者是各方面的掉落，纯的天然缺陷。那这一条就是今天最大尾啦，所以我拍了很久，跟他做了很多专场啊。齿上花专场，它就是这么肥，然后它的银白色是饱满的哦，有点快炸鳞的感觉。好，可以看一下。那这个影片本来是直立的，我把它变成横向，所以我的那些浮水印，那个时间日期浮水印都在右手边，可以看一下。我是2月24号，然后下午快2点半的时候所钓到的。然后钓到之后，我赶紧给它做一个基本量测。那我本身搏鱼是属于快速型搏鱼，所以我的鱼出水之后的活力还是蛮好的。但如果你是那种玩乐型搏鱼，就是会把鱼搏到快死的那种，建议你就先养一阵子，让它顺着水流先养一阵子，让它不会有口吐那种黄褐色的那个泥藻胎。如果它口吐那种黄褐色的，代表这只鱼很容易要阵亡，你就要注意。所以不要看人家拍都没事，为什么我拍鱼就会死？原因就是差在细节上面。你搏鱼搏到爽才起鱼，跟我快速起鱼是不一样的。我个人很重视成功起鱼，所以我不会搏鱼搏到爽。提供给大家。那我的影片很快已经结束了，待会3分30秒之后，我会分享一下我的有州绳的修复大法希望大家会喜欢因为我的有州绳以前在 Shimano 的那个Advanced Power 那个时代的有州，它是断线式的它的有州提把的地方是断线式的，就是2条线是断裂的，不是一体成型的。所以老有州是这个情况，但是你已经剪断，它本身就已经是断线式，所以在用到新的有州把手的时候，常常会遇到个问题，我没办法使用，或者是强度不足，所以这时候我就要使用其他的方法。来，让我们看下去吧。断裂有州绳修复，我用5色线修复，请查看以下步骤，简单完成。暂停。
整理。感觉不是很够长。